邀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立豪请所有投资朋友们眼睛睁亮一点，手机照相功能一样全部打开，让你们看一看每天在股市里面有赚大钱的机会是多么高兴的一件事情。各位，侧标我已经打出来了，你可以拍照存证，让你们看一看什么叫做真的，让你们比较一下什么叫全国第一、业绩第一、绩效第一。各位，做股票没这么难。我昨天在电视上，我是不是跟你讲我又买回四星 KY 了？有没有？我还特别表演给你看。我跟你说过股票真的不要多。哥，你记不记得我7月10号上电视节目的时候，7月10号前天，你看，哥，你记不记得我7月10号上电视节目的时候，我说真的股票真的不要多了，我就说一档股票一支四星 KY 看台股，有没有？我那一天不是赚了85块了吗？各位，那时候已经累积20120块了，对不对？各位，我等一下再让你看一看，我昨天跟你讲我买回1840，今天又飙到1910块。你看，各位，光昨天到今天我又赚65块。各位，股票有这么难做吗？而且还表演给你看。各位，做股票要的是赚大钱，不是在听故事比赛。一通电话我就可以帮到你，你相不相信？各位，来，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这是我在昨天的节目，昨天7月11号我跟你讲我买回1840附近。各位，我现在有一段 VC 啊，你看一看陈立豪讲话的那种勇气、那种霸气跟那种行动力。各位，你看看陈立豪为什么有这么多人喜欢他。各位，我的会员跟我讲，老师，我真的好喜欢你，老师，你真的很诚信。各位，做股票不就是这样吗？我们不要去欺骗人家，也不要去造假、去说谎。各位，你说一个谎，你未来要用十个谎去圆那一个谎，很辛苦的。所以各位，真正的重点是你在台湾股市你要能够买得到，要能够赚得到，真正改变你的生活方式。各位听得懂吗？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你先看一下这个。各位，你记不记得这个讲7月11号昨天之前，你先看7月7号。各位，你先看7月7号，你记不记得当初我又买回1835的四星 KY？ 我是不是跟你讲7月10号我出了1925，我赚85块。所以各位，刚刚我在电视上，我不是跟你讲这个吗？赚了85块，所以我7月10号不是跟你讲吗？股票真的不要多，一支四星，有没有？我又再赚85块，有没有？各位，这就是7月10号出掉的嘛。我不是跟你讲吗？出掉赚了85块，10张85万，100张850万。各位，结果各位，昨天有没有打下来？昨天又打回1840，对不对？各位，如果你昨天打下来，你跟我们一样又买了，你看今天，你看今天7月12号我又赚65块。各位，做股票有这么难吗？昨天到今天，昨天买的哦，等一下你看 VCR 哦。各位，到今天再赚65块，真实富贵千真万确，10张又在65万，100张650万。给我今天第七期从化区台中的那个客户又打电话给我，老师啊，你怎么会厉害到这种程度啊？老师啊，你怎么这么厉害啊？给我何止厉害，我真的很厉害。等一下我再告诉你几档股票。给我美食买回来又赚14块。我今天玩短线玩利旺，各位，从我买到飙上去，各位，不到一个多小时我赚了将近85块的价差。各位，做股票有这么难吗？所以各位，你等一下看一下我的 VC 啊，好不好？你看一看我买股票的勇气、霸气、行动力就好，你就看一看这个动作就好了。你今天讲的再准、再好、再精确，你如果没有那种行动力，如果没有那种 power， 我可以告诉你，你一样赚不到钱啊。请看 VC 啊，我昨天的侧标你没有看吗？我昨天的侧标不是讲四星又赚85块了吗？
有没有？而且四星 KY 已经累积了20,120块的价差。我昨天不是跟你讲了吗？你看，各位，7月7号我是不是买回1835附近？当初要多少有多少呢？对不对？要多少有多少呢？啊，各位，7月7号你敢买吗？那各位，重点是什么？重点是你买到之后你会出吗？各位，昨天7月10号我出哪里？出在1925。各位来，我让你看一下我昨天怎么出股票。各位注意看哦，我陈立好不会造假，不会作弊。各位看一下今天，各位看一下昨天，来导播看一下昨天，会员注意，上周有买3661四星1830附近者，恭喜，现在1890到1930短线可以全部获利出场，保留资金。各位注意哦，这是昨天两个字哦。我为什么昨天我要出？早上9:22，我为什么我要出？为什么我要出？各位，你看，我9:22就在讲1930会来哦。各位，你看，到了11:02，各位来了没有？来了，来到1925。各位，我再让你看，我在昨天几点讲的？昨天两个字，昨天早上9:22我在讲，对不对？是1890到1930全部出场，各位，结果11:02来了，全部出光了，赚了85块。你一定会说，老师啊，啊，你为什么要出？老师，你为什么要出？各位，你看一下今天，各位，你看一下今天，打回到1840，而且今天的最高还是1930。各位，你帮我鼓鼓掌好不好？我是一流的老师啊。各位，你相不相信在今天早上一早还没有开盘，我又告诉我的会员四星 KY 1830到1840一定会到。各位你注意看哦，今天开盘 开1915，对不对？是1915拉到1930，对不对？各位你看一下，一个准到吓死人的老师。各位，我昨天四星 KY 我出掉了，出得很漂亮，对不对？我今天早上我就说1830到1840一定会来，你看，各位，这是昨天我出掉了，是不是？刚刚给你看过，昨天出掉了，出掉了，对不对？9:22就出掉了。各位，你看今天，你看看今天的分析，各位看一下四星 KY 好不好？3661，各位，今天两个字，哎，今天两个字，你看看今天两个字。各位，3661的四星1830到1840买回，各位早上几点？早上几点？早上8:14，8:14我就说1830到1840会来。你看，各位，我不是讲1830到1840会来吗？买回，各位看今天最低多少？1840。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你看完了吗？短短3分钟的时间，那个 VCR 里面代表着陈立豪的勇气、霸气跟行动力，也代表着陈立豪不造假、不作弊、不欺骗、不吹牛。我就是要让你看清楚，我就是有这个本事，如此而已啊。各位，在台湾做股票，不要去造假欺骗。所以各位，你看刚刚你看到的7月7号1835买的，不是赚了85块吗？85块入袋为安呐、啊，10张85万，讲10张就好，85万，是不是又打回到1840？对不对？这我7月10号的节目不是跟你讲了吗？股票真的不要多，一档四星，我看看台股有没有？你做股票要的是赚大钱，你不要管做什么股票嘛，各位。结果你看，在昨天，刚刚你看到7月11号，我们不是买了吗？1840吗？昨天的你看看。各位，这是昨天的分析嘛？这是昨天的分析，各位有没有？把它弄清楚一点。你看会员注意，温馨提醒：3661的四星1830、1840快来了。结果各位，我怕人家买不到，我说会员注意，如果要买，改在1830到1850都可以。各位，昨天两个字看到了没有？昨天两个字全部成交。各位，你看今天。各位，你看今天有没有拉到最高多少？1910块。我是谁？我是股市一流的老师。各位，你今天到昨天到今天又赚65块，
各位已经20,185块，你跟我念几个字好不好？这个叫做真实富贵千真万确，十张就好，又65万。各位你帮我鼓鼓掌，我是全国一流的老师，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不会欺骗，也不会吹牛了，我只知道实实在在做给你看。各位来，你记不记得美食6月21号当初我们买到304.5到309，有没有？我是不是跟你讲6月29号带你出到340到346，是不是赚了41块？是不是赚了41块？各位我6月29号346就出掉了呢，结果一路往下杀，有没有？各位你相不相信7月10号我买回来，我叫跟建议我的会员啊，各位我7月10号我建议我的会员278到281买回，我等一下拿手机给你看，我跟他讲278到281买回，各位很多人平均成交到280.5，那各位到了今天你看，到了7月12号冲到293.5，我又赚14块。各位这档股票我来回做价差，到今天为止我赚了238块的价差。各位跟我念八个字，叫真实富贵千真万确，十张就好，14万，100张140万。各位帮我鼓鼓掌，我等一下一定找手机的内容给你看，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我是谁？因为我叫陈立豪，因为我跟其他投顾老师不同，因为我是股市的一门清流。各位听得懂吗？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不会造假，真的。各位再看利旺，我拿手机给你看哦，各位请你睁亮眼睛。各位今天7月12号利旺，我建议会员啊买在2000到2010块。各位注意看，你看看陈立豪为什么这么多人愿意跟。各位你看 这一通有没有？好，会员注意，还有资金的人可以买回3529利旺，各位在2000到2010只要买一张玩玩就好。为什么？因为它来到65日均线了，所以我测试性的玩一张，早上9:52，各位你看到了吗？我告诉会员只要买一张就好，因为它已经打回到65日均线，所以2010是可以买的。结果我的会员说谢谢，买到了没有？买到了。各位你看9:52讲，对不对？10:05来了，10:05来了。各位亲爱的投资朋友们，你有看到陈立豪讲股票不一样的地方在哪里吗？不一样的地方我用手机验证，日期不能造假，连时间我都跟你讲，我9:52讲的哦，10:05来了，而且来了很长一段时间。各位你敢买吗？各位你看一下，你看收盘收2075，最高拉到哪里？最高拉到2100块。各位我讲的2010是最低价，各位帮我鼓鼓掌好不好？我是一流的老师，你再看看，再看，各位，各位注意哦，这里面啊，各位你看最后一个。另外温馨的提醒，3529的利旺，因为我们买的是2010附近，现在2080了，其实手中还有的人可以全部出场，再上去给别人赚，保留资金准备换股。给我不但带进，我会负责带出，所以我们出2080以上，有人出到2095，全部都出了。各位收盘收2075，各位我告诉你，赚最多的极大值赚到85块，光今天而已。你看10张就好，85万。我们讲10张就好，因为成交量太小，成交量太小，所以我告诉他们一人买一张就好。各位真实富贵千真万确，各位如果你买10张，你85万又入袋为安。这档股票已经累积19743元。各位我三只股票我全部验证，而且我把时间打在侧标上，我把日期我都打在侧标上。你有看到哪一个投顾老师敢把日期打在侧标上的吗？你光用这一点，用你的脑袋去想一想，你就知道全国为什么陈立豪第一，业绩第一，绩效第一，因为我真的很厉害。各位听得懂吗？所以各位投资朋友们，真的做股票没有这么难，好吗？
那各位投资朋友们，其实很多的股票，我为什么这几天一直跟你讲，被我卖掉的股票都没有相对的高价，对不对？你看哦，我再验证一次给你看，你看，你看那个 Oh my God 有没有？我们出 131.5 出的呢，你看，你看这档股票3687，你看今天112.5有没有？各位，我们是131.5出的呢，你看到了吗？各位再看高利，你看6月27号买跌停板的，7月4号出388的，赚了82块，累积224块的，对不对？那各位你看，你看这档股票高利，你看，各位今天还在跌，你看还在跌。哎，各位，我是388出的呢，对不对？啊，今天你看打回到343，各位你要不要帮我鼓鼓掌？我说买就上了，我说卖就掉下来了。各位，你会不会觉得很神奇？而且我从头到尾都用手机验证哦，我不会造假作弊哦。各位，你看东哥，你看6月29号买568，563到568买的，7月5号出到653、635，全出了，赚了70块，有没有？赚了70块。东哥，你看，各位今天还是跌的，跌11块。各位帮我鼓鼓掌好不好？我很厉害的，我自己鼓掌比较快了，不用你鼓掌。各位，你这样看得懂吗？你这样看得懂全国投顾老师到底在讲什么鬼话吗？各位，做股票真凭实据就好了。为什么我们业绩第一，绩效第一？为什么全国很多人打电话到进到公司，我就是要跟着陈立豪？各位，还有很多投顾老师那边转过来的呢，你相信吗？哎，我还有投信跟自营商的朋友来参加我的会员，你可能不知道哎。哥，你再看，7月3号当初买的金星科，对不对？啊，我为什么要出？我为什么要出到495到497，赚了32块？我电视上我不是都跟你讲过了吗？7月5号就出掉了。哥，你看金星科，今天也是黑的，你看也是黑的。哎，各位再帮我鼓鼓掌好不好？哎，我每验证一只，你就帮我鼓鼓掌一次嘛，又不会死，对不对？哥，你看台达电，6月27号买在345到349，各位，7月4号出了一次，赚了28块，出在370，我出掉了。哥，你知道我7月7号又买一次吗？我7月7号买的，我没有跟你说，我7月7号又买一次呢，又买一次。哎，我是370，7月4号出掉的嘞，结果我7月7号又买一次嘞，又买一次。各位，昨天7月11号出掉的嘞，赚14块。各位，10张赚14万，100张赚140万。给我拿手机给你看好不好？你看我昨天出的。各位，昨天我出什么？昨天我看一下。嗯？哦，对，各位看，你看这一通，你看这一通。会员注意，2308台达电当初370附近出的漂亮，又在345到347买回，今天有财报利多，但因为速度慢，目前356到363，会员可以自行先获利出场。各位，昨天，所以各位，我又赚了14块。各位，盘中4.5小时，手机真的很棒，我会带进带出啊。各位听得懂吗？我验证了这么多，你到底知不知道我在说什么？我要说的是，我是全国第一了。我要说的是，你可以跟着陈立豪安心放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了。我要说的就是这个，而且我从头到尾都是验证给你看，用手机给你验证给你看，各位对不对？像我昨天我跟你讲要买回什么，要买回四星 KY 啊，1840到1850全买啊，今天马上飙上去又赚65块，我累计已经两万零
185块，你看多恐怖的一件事情。所以各位跟着利豪安心吧，信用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好不好？你看今天玩短线当玩短线的利旺也赚了85块，我车标上我全部写得很清楚，很清楚啊，你可以拍照存证啊。各位所有业务都在等你，好不好？我等一下找一下美食，我建议278到281买回的，今天冲到294，我赚了41块之后，我又再赚十几块，又赚14块。各位先下去，所有业务都在等你，好不好？我们先休息一下，好不好？赶快打电话进来，我等一下找给你看，请休息一下，好不好？全民抗涨大作战，888抗通膨专案，让您轻松的负担，帮助您快乐的赚钱。抗涨专线02-8511-3366，抗涨专线02-8511-3366，鼎业投顾。这条路是孤独的，投资这条道路是辛苦的。静心思考，20年来坚守专业与热忱似乎不够，总想着能为投资者多做些什么。你们就是我们的支柱，你们就是我们的动力，用心去关心每一个股市投资者。鼎业投顾全心照顾，02-8511-3366。请您加入赢家的行列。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我陈立好不会造假，不会作弊，我现在拿给你看，好，你看一看。我当时不是跟你讲美食有没有，6月21号买的，对不对？我是不是带你出赚了41块，10张41万，100张410万，346出掉了嘛，对不对？好，各位，我现在给你看一下我278到281买回的，各位7月10号又买回的。哥，那你看，我绝对不会造假作弊。哥，请看哦，可以移动的，可以看到了吗？看到7月10号了吗？会员注意，1795美食，我们在340到346出掉的，现在可以278到281可以少量买回。哥，注意看哦，7月10号，哥，你看一下7月10号，你看一下7月10号，各位最低多少？280全部成交。各位，到今天我带出了，我今天带出了，各位短线先出了。今天下午有法说，所以我为了不要去赌那个法说，所以我今天叫会员短线先出，所以车标上写赚了14块。我是谁？我是股市一流的老师啊。各位听得懂吗？做股票绝对不要去造假作弊，也不要去欺骗，实实在在就好。给我讲一个小故事给你们听。我现在很多的会员啊，真的把我当作神呢。我现在很多的会员把我当作神，不是神经病哦，是神。他说：“老师，你算的那个价位哦，怎么差0.5毛啊？有时候价位不可能每次都很准嘛，哦，但是几乎都很准啊。老师，
我们要求的是那个价位要实时，要真的都准到真的一毛不差。各位，我又不是神，对不对？你看会员已经要求利豪做到这种程度了，代表什么？代表他们真的已经习惯陈利豪真的很准了。所以各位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各位，绝对不是天方夜谭，绝对不是天方夜谭。你用300万想变成3000万，各位真的有很大的机会，马上来电，真的好不好？我从头到尾都验证给你看了哦，我不会造假，不会作弊，不会欺骗，不会吹牛了。这就是我跟别人不一样的地方。全国的观众，你不要再听故事比赛了好不好？你要的是赶快把钱放口袋赚钱啊，要赶快去追人家啊，人家赚的钱已经比你多很多了，还在笨笨的。所以各位跟着利豪安心放心又开心，一通电话我帮得到你。祝全国亲爱的投资朋友们明天操作愉快，谢谢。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